晚上好，各位同学，大家晚上好。能听见我说话吧？今天我们的课程是进入空间细化，然后进行一个空间，上次我们把那个单体已经基本掌握，然后现在进入空间深化。空间深化的第一节，好，同学们好啊。这种天气很容易感冒啊，同学，各位同学注意身体啊。好，我们稍等一下哈，现在是乘以24个，OK，我们稍等一下，老规矩，等一2分钟。在微信群的，在微，有，同学在微信群里面叫一下，已经上课了，叫他们直接登录，不要在微信群里面聊了，OK。我们看作业的话是根据交作业的一个前后来看的，然后随着我们作业越布置越多，然后难度越来越高，包括我们的细节会要求越来越多，OK 啊。好，再等1分钟，现在26个人，现在大部分，我们现在这一期90%都是工作的设计师，所以说大家都辛苦了，然后上班还得抽时间做作业，OK。但是这个东西你学完之后，它自然就用到你的工作上，它不需要做一个所谓的转折或者是做交换，不用，基本上你现在就可以用了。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很多同学画的这个空间，基本上它已经可以同步应用到，签到，看一下，同学看到这里有签到吧？哈，已签到学员7人，OK，大家去签到一下，在哪个位置？问一下助理，因为我也不知道在哪里签到。I don't know，大家去签到一下，因为。如果是我们的上课率、签到率低的话，腾讯会面临一个停课啊等等很，现在他们管理挺复杂的。重新开始什么啊？我不管他这个啊。好，我们现在是8:03，我们正式进入今天我们这个课程——空间深化啊，空间深化。我们原来第一节课的时候教大家应用了这个工具，第二节课的时候掌握了这个空间框架，第三节课、第四节课左右我们是家居，那第五六第节就到了这一节，我们空间深化。那么空间深化的话，最关键的这个重点是什么？我们先不看这个聊天屏哈，因为会打乱我们这个一个讲课的一个思路。我们最关键的空间深化的话是什么呢？比如说像莫凡这一张的话，我觉得他画的是这样的一个空间，因为我们现在第一节是临摹，那么今天晚上这一节过后之后就对平面来画。可以看一下这一张图的一点透视是吧？然后我看一下有没有进行一个变化，四点高度基本上一样啊。大家千万不要去描哈，记得大家千万不能去描图，现在不能去描图了，不能说照着画一次。No，不好意思，你只可以临摹，但是不可以描图，因为这样是没有意义的。那么基本上该交代的东西都交代完了，它主要表达的是一个餐厅结构。那我觉得这张图画起来的话，我目前看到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偏硬，有点偏硬，像这种软体，其他都是硬体，OK。但是这张的话，这些软体啊，还有一些这个沙发的一些软体的感觉可以再深化。如果说线稿已经画成这样子，那我们接下来如何去修整呢？通过色彩把它这些单体的一些软体的地方稍微再修改的好一点。OK，其他没有问题。四点高度，那么还有一个是明暗关系，这个由前到后的话，这个明暗关系，那线稿已经没办法体现出来了，只能去到色彩的时候。
啊，去做变化了，因为它现在这个线条啊，有点平均，每一个线条都一样，所以到了去的色彩的时候要做些渐变，要不然它的进深不够，增深嘛，要不然它的进深啊显得不够。OK，这是第一个，我再看一下，大问题没有的。OK，啊，下一张，这张图打分的话大概是82分左右，因为明暗关系，准确度没问题啊，那可能细节上可以再稍微好一点。这个是小玉的一张，这张，我看一下。小玉同学，没有声音吗？能听到我说话吗？能听到我说话的回复一，要不然的话就可能，如果是全部同学都能听到的话，那这个李志刚，你调一下你的设备好不好？OK，好。因为我们都调了最大声了，大家可以看一下最大声了，啊，调了最大声了，都能听见。OK，好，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张作业，还有一个我跟大家提醒一下哈，就是说随着我们对这个单体空间框架都学过了之后，我们再往下画的时候，越往下画，那么我们的准确度就会越高，也会越画就越好，那。这样的一个过程中的话，我们就会以后画单体空间，包括深化空间的话，我们的讲课的时间啊，那就非常快了，因为不会出现所谓的，初级的那种错误了。那么现在我对这个画面，如果说你第一节课画成这样子，画到这个程度的话，那我肯定说 good，very good。但如果说到了今天这个节课的话，我对这个要求会有更高一点了，啊，这个明白。随着我们的课程往后推。越上越深，那我们对的要求也会更高一点。那我挑的问题可能会更加也难度高一点的地方。这个明白的回复一，就是说你们在画的时候就不能像抱着第一节课、第二节课那种心理来画，你要更加专注了。只有练过楷书，你才可以写得更好的行书和草书，就是一个道理。就等于是说，你一开始画的很认真，以后再画快的话，它会特别准。OK，好。那么我们回到这一张图的话，我现在对这张图的一个要求的话，其实整体没有大问题。大家，你们可以互动，可以直接在上面发你的感想，或者发你给这张作品打多少分，你们自己可以互动，可以在这里聊天区这里聊，没问题的。我不重要的话题，我不回答就行了。OK，啊。参与，一起参与，不然的话听起来可能会有点闷啊。我现在对这张图的一个定位，第一个从大关系来看的话，线稿可以画重一点啊，线稿要画重。现在所有的线稿太轻，这样会导致上色之后基本上是线稿是没有的，加重，这是第一。第二个的话，有个同学提到了柜子大了，对，这个柜子稍微大了一点，那这个就是从你们自己身上去看问题啊，这样进步更快。然后像这种小小点的东西不用管，色彩可以代替。然后其他没有问题，就是线条加重，然后这个比例大了一点，其他没有问题。OK，因为这张图本身就是属于这种比较现代、比较简约的一种搭配，然后它没有太多的硬装，主要是靠软装来体现的。那这些东西问题不大，包括枕头也可以。OK，83分，下一张。石板这个没有问题，大家这样来理解。我们为什么要画这张线稿？大家听好啊，这个是一个心得的问题。为什么要画这样的线稿，而不是去拿纸来画这个线稿？因为我们要的最终结果，我们要的是最终的稿，最终结果，而不是这个线稿的过程。所以说，我们最终的结果是用色彩来体现，而不是用线稿来体现。所以说这个 OK 没问题，小米啊。所以说这个问题的话，它不归功于说你的线稿画得多潇洒或者画得多，死板。No，只要它的形体对了，它的比例对了，透视对了，这才是重点。线稿呆不呆板那个的话，根据你个人的一个喜欢，你想不呆板画多出点头就完了吗？故意的去画错一些部分，不就是很潇洒了吗？就说明这个。如果是男人的话，哇，好 man 啊，比较直接豪爽，所以看起来就不呆板。如果说你
遇到一个穿西装的，西装、皮鞋、领带的，你看起来很规整啊，你会觉得他很死板？No，就看你个人的一个设计，包括风格。我们画这种，我们回又回到一个问题上，如果说我们画这种图，那我们的线稿应该怎么样呢？如果是按最高要求来定的话，这种线稿的话，这样的可以稍微出点头，然后线条之间多一些点，啊，把明暗关系再稍微强调一下，因为它是很自然、很轻松的，啊，这样的话就可能就适合画一些比较正规的一些设计，啊，就这个意思。那么比如说像这一张图，那这样的线稿，这样的线稿可不可以呢？准确度我们没有任何意见啊，小周。但是这张图明暗很明显轻了，这张图我不给意见，你要把它整体画重，太轻了，形体准确度没问题啊，线稿太细了，到时候画出来的效果的话会有点腻啊，很容易，小心点啊，85分。欧文同学这一张图4点没问题，挺好。4点没有听，构图没问题，还是轻了，还是轻了一点啊，还是轻了，整体线稿来说还是轻了，可以扔到 Photoshop 里面直接加深。窗帘大家看一下，这个窗帘它是没有这种造型的，大家不要去这样画，因为很多现在方案的话也是直接垂下来的窗帘。啊，也，我们画色彩的话会更好看一点。就是这种窗帘，如果说像这种港式的，啊，欧式港式有点港式啊，香港的港有点港式的感觉的东西，那其实这种窗帘这样画出来的话，不一定是因为它上色麻烦，啊，很突兀。突然间，你看这些造型应该要突出来了，突然间被它抢了，我还是画垂直的就好了，记得。如果画的话，东南亚画一些地中海的，休闲一点，绑起来那种感觉，还有这大连的感觉，可以用这个。但是现在有点强，OK。这张图82分啊，要加强一下明暗关系。然后这个好，欧文这张画的好。这张图我给87分，88分，因为什么呢？它的单体组合画的非常好，空间感没问题。稍微要加强的话，就是突然间为什么这个线很重，这些线又很轻？同样是结构线，记得外轮廓的线可以同样这么重，内轮廓的线可以轻一点，然后这个暗面、暗部的地方可以稍微再加重一点，这个意思。这个画得好，没问题。这张图88分，这张图没有问题，明暗。小周，如果你这张图如果明暗关系再强调一点的话，那就 very good 了。在画的时候把这个位置体现是重的，然后线条是往这边飞出来，往这边飞出来，有个动感，就是起笔在这个位置，啊，收笔是在后面，就是把这种仿，然后集中在这个位置看。OK，这张图也没问题，85。莫凡，等等等等等等等，OK。还是那些问题，到时候色彩的时候把这些棱角、棱角补回来就行了。很好，85。我们在画这种东西的时候，大家看一下，要画软还是画硬？这种，到时候这个位置不能画的那么硬啊，画软它。色彩我们要真。停，我们停留一下来讨论一个问题。我们画电脑手绘最关键的是什么？大家在这里说一下，给我看一下，你们对这个理论懂多少？画电脑手绘最关键的关键词是什么东西？OK，好，比例，形体，然后结构，方便。我跟大家讲哈，画电脑手绘的最关键的是答的最准确的是这个，尊严。咱们说的这些是技术，
这个是整体，这些都是比较散啊，这些比较散的，色彩搭配、形体啊、比例这些是比较散的，归类就是这两种：快速、真实。那么这样的话就会出现一个问题，那我又要快又要真实，那你就不能像传统纸面手绘一样啊，我为了很潇洒画那一笔，但是不准，你看起来自我欣赏。但是给客户看的时候，形体是变形的，那这个是电脑手绘跟咱们这种手绘跟传统纸面手绘，电脑手绘就可以做得更好，它的准确度更高。这第一，第二个色彩会比传统的纸面手绘的马克笔要真，完全没得比的，两个之间是没得比的。所以说大家要知道这个概念。所以说，就算你画这种传统，我们画纸面手绘的时候，可能是这样子。但是我现在你画电脑的话，就画电脑手绘的话，这张图大家看一下，这张图是 3D 的，我们就是可以画的跟它一模一样，啊，只要时间上我们允许的话，可以跟它画的差不90%、95%接近，很像很像，啊，都可以做到，就画出来了。但是在工作上的话要看时间，因为我们说的快速，你如果赶图的话，但是又很逼真，所以这个能力要做到，我们的目标是又快又漂亮又真实。OK，好，下一张，这个画得好，这个画得好，是莫凡的是吧？这个我给89分，这张图我给89分，点9999999999999分。为什么哈？首先，这张图好在哪里？第一个，构图很完整，构图很完整。第二，透视比例所有东西都很准确，然后也很有这个，很有这个设计表现图感觉啊。然后而且这一张图还是直接对平面来画的，啊，所以我给89.9分，非常好。这张图最终表现出来，上完色肯定很漂亮啊！从构图来看的话，从细节来看都很到位啊。我们叫做过剩，大家有两个字啊，过剩。过剩，甚至不会打，过剩在这里。这个我要强调一下，什么叫过剩？过剩的意思是这样子，比如说像这个是莫凡的，莫凡。比如说像莫凡他画成这样子，或者是我们画成这样子，或者是连老师画成这样子，这是我们很多，我很多作品它属于过剩的，就没必要画到那样子，浪费那么多时间，这叫过剩。就是说，如果说像莫凡画成这样子不够了，就未必要说跟我们，我教了手绘教了10年，那我07年的时候我为什么可以招到学生啊？就是我们07年的手绘，我们出了书卖的最好15万本。只是那时候的水平已经足够去应对这种方案表现了，只不过是我们08、09一直教，我们是一直在提升。那到了今天的话，其实我们是过剩的，没必要画的那么好的，因为没必要。如果每一个人都像我们这样子画的那么好，他要花多少时间？因为我们是教学生教过来的，我们一直从事这个培训工作，所以才画这个叫做专业啊，花多点时间而已嘛。所以说我强调的意思很简单，我说一个意思。那画成这样子行不行呢？会不会说不好呢？不好意思，这种的话已经够用。那么像这种的话叫优秀，像这种的话叫优秀，大家要搞明白哈，不要对自己的一个定位搞错了。我要画真的样，我要画的全世界都没有人我的好。OK，那不是做设计，那你欢迎来跟我合作做表做培训了啊。好，那我们接下来再继续。这个讲过了，这个讲过了，这个讲到这一张。OK，这张图的话，选图选的不好啊，我们抓快点时间来讲了哈，因为前面这些我讲的是一些重要的一些信息内容给大家听，那我们现在重要信息内容讲的差不多，我们现在就开始点评快一点了。这张图最关键的是构图，你选的这张图景深太浅。它是一个局部，天花看不到，还有重要的东西看不到，它只能是一个局部写生。选图选的不好，景深不够，画的时候这个景深呢，真深嘛，
进深不够深，透视线不够斜，所以导致它很平，像个立面。OK，其他软体的软装东西还不错，然后82分，小丫头画这一张，我看一下，当当当当当，不能描哈，描的话我不打分了哈，不平哈，不能描。OK，这张图我觉得大问题没有哈，但是就是线条的一个掌握可以再加强一点。打个比方，像这种地方，你可以稍微在某一些局部上加重一点点。像这种近的物体的线条可以稍微加厚一点，远的这个可能有点重了。前面这些可以稍微再加重一点这些啊，包括这个线条跟这个线条之间有点对比一下。OK，其他没问题。你这个问题是小丫头的是明暗啊，如果你是描的话，不要描了哈，因为我看的有点太准了啊。这个画得好。小丫头这两张图好像不是一个人画，大家看一下就明白了，就是这张图跟刚才那一张图好像是不是同一个人画的，原因在于这张图线稿没那么好，明暗，那这张图很明显的层次感就好很多。按照这张图来画，小丫头83、85，OK，下一个，这个是小丘的，你这张图的话扔到 Photoshop 里面加深，透视比例没问题。细节还没到位，有很多啰啰嗦嗦的东西把它画上去，比如说像那种灯啊、射灯啊、装饰品啊，还有吊灯啊，或者是怎么之类的结构线啊，再明确一点啊，其他没问题。然后80分，木子这张好啊，木子这张也画得很好，木子这张的话，只要整体加重，其他我不提了，因为没有问题。好。毛鹤丁，哎呀，这样子大家太好了，大家就是按照这样子来打名字，这样太好了，起码我叫得出大家的名字了啊。毛同学这一张4点过低了，把4点拉高一点点，4点拉高一点，线条不要改变，你就保持你这样的线条感，没有问题。把4点拉高一点，因为它有点平，过平了，稍微拉高一点点就好了，过平了哈，因为还有消失点，两个消失点有点远，拉近一点点就 OK 了。因为这个天花它没有透视感，所有东西都有点平。OK，83分。啊，这个好，这张画的没问题。第一个，你懂得把它的透视转过来啊，就证明你已经掌握了这个透视的原理了，没问题了。然后包括明暗、细节到位。这个灯可能就有点太随便了，这个灯不能那么随便，因为它是很规整的，你就得规整，除非它是爆炸灯，就是很多小点那种水晶灯，但是这个不是，它就是个圆圈，方方正正的，包括了这些造型都也得画上去。好，83、82，细节没交到位。灯自容，已经上色了哈，非常好。这个我先说说床吧，床有点小了啊，有点低了。有点小了，把它画高一点点，再把这个体积画大一点点啊，有点像儿童床了这张。然后的话，笔刷你现在应用的一些笔刷没问题，明暗关系挺好。但是呢，缺点在哪里呢？它有点像仿旧的油画，就是它的反光，包括它的亮丽度，包括它的这个材质的亮丽度，包括这个地面的反光。光滑度啊，就是我们说新买的一个柜子和一个很久的柜子，这个就有点旧，所以说我们画给客户看的时候，这个很关键。你这个功底很好，但是呢，要把它画新一点，深呐，新闻的新。大家明白我意思？前面我所说的问题，大家如果明白，回复一。好，这张图85分，因为又上色又线稿，挺好的，基本上的色彩关系都掌握的挺好的，啊，唯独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笔刷的一些材质的一个反光和不反光的一个问题而已了，啊，因为你基础也很好嘛，我明白，OK，好，下一个，床画小了哈，小心点，啊，大家看一下，啊，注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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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郑志荣同学他画了这个线稿，大家看一下，如果按正常的话，我们是不是觉得他轻了？是不是感觉他轻了？啊，OK，好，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上完色之后，大家看一下他上完色之后，是不是很多地方给色彩给覆盖掉？
是不是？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很多结构已经给色彩覆盖掉？明白我意思了吧？所以说你们的线稿画得再漂亮，画得再，哇，很牛啊！那个透视那个线条，哇，刷刷刷这样子，哇，那个徒手感觉很牛逼啊！不好意思，放上色你都看不见，你要那么牛逼干嘛？对不对？这就是得点在这里。然后，如果从色彩看的话，这个地面我们说的这种最关键的压线呐、啊，这种压线，压石头压住人那个压啊，压线包括它的明暗转折面应该还要怎么样？你这张图里面还要加到90%的黑，勾一些局部加深，不然的话它会有点飘啊，它会有点糊。OK，小心点啊，包括这个地面的这个投影不够深这些啊，下一张。黑这张图最大的问题，我只线稿没问题不说，只提一个问题，你的进深画不够，往前了，就增深，把这个整体的面画小一点，让它的空间往前走，这样子，不然的话就像立面了。线稿不用去改变，线条非常好。OK，85分，同样是二黑的，这个好啊，这个没问题。这张我不提意见，因为你的硬装比较简单。OK，挺好。但是这个透视是不是错了？这里啊，你自按一下是不是错了？就从这样，消失点在这，没有错还是错了？我看起来有点不对的感觉哈。暗黑同学，线条非常好，但是不代表最终的结果好哈。对，徒手画，徒手画。对，徒手画，弧形的家具是徒手画，没错。还有一个，你这个线稿画得很好，但是不代表上完色之后的结果，我们要最终结果，记得大家练出来的，对，练出来。这张有点像描图，我不知道是不是描的啊，这个说秋，不知道是不是描的，我感觉有点像描图。啊，如果不是就 OK 了，是的话不要描图，记得。这张图跟阿黑的比起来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阿黑就很注重这种明暗关系。画了带板的同学，你不要纠结，你画出头就行了，画点头就把这个线条画出去就不带板了嘛。你看，但是不代表这样是好的。我还是那句话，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原来这张图，那阿荣这张图也不潇洒啊，上完色之后。谁看线条？你告诉我，线条是辅助结构线而已哈。OK，下一个，没问题啊，形体很好，但是千万不要描，因为我看起来有点像描的这张图，跟这个太准了不是是吧？很好，掌声一下，很准，OK，非常好。你把某一些线条啊，铺点头，它就显得没那么紧张了。OK，85分啊。春田这一张，春田这一张画得好，但是呢，你要记得一个重点，就是我们不一定要画得那么准确啊。就是我怕我担心的，为什么？哎，老师不画准确呀，这么搞笑。如果你时间跟得上，就是速度跟得上，OK，非常好。如果你的时间用在这种地方太多的话，你可以再稍微减弱一点点，到时候色彩的时候把它调回来就行了。啊，你应该明白我意思，OK？88分，没有，我没有太多的意见，这个竖可以不画，到时候直接贴就笔上刷一个竖就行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整个进深可以再稍微强烈一点点，现在感觉有点。很近啊，就近身有点近啊。对，不要擦，不需要擦的啊，就保留它就可以了。哦，很好，很好，很好，这张90分啊，可以发红包了，90。这张图我打90分啊，原因非常简单：一，准确度很高；二，很细心；三，明暗关系全部到位，结构非常到位，很干净。这种图直接画完之后就给客户就行了，不需要再做 3D 的，不需要的。
有些人说，我画完电脑手绘，我还要做 3D 吗？不需要。如果我这个项目有2000万设计费呢？可以，就是看你陪看菜吃饭。如果我建了这个别墅，我只收15万的设计费，那我肯定不干了。差不多，我用电脑手绘画完，我就直接交图了。他看得明白，收工了。还是那句话啊，就看台中谁发。很好，这张图应该时间春年才知道哈、啊。这张图很好，画得很好。OK，很多，我补充一句，3个多小时那就太慢了，那就不是90分的问题了。3个多小时，你这张图的话，正确的话，你用1个小时，正常啊，40分钟，30到40分钟你要画完，因为你画得太细了。画太细了，你明白吗？你还没，你如果你上色，到时候你上色，你就发现以后你不用画那么多这种细节，因为上色的时候它会帮你覆盖掉，所以说你不用画那么多细节。我大概打一个方块在这里就完了，啊，我说的是这个意思。OK，时间，你省略掉一些东西，你就快了。好，下一张。没有，我刚才说的，补充一句。大家有，我认真讲一下，大家先暂停哈，我说一个理论。我们在网上看到很多手绘，包括纯粹的啊，包括很多培训机构，包括很多设计师的。我们应该是这样子，你现在在市场看的99.9%都是纸面手绘。目前现在全国电脑手绘的不多啊。就是设计师应用这个电脑手绘的话，还没有到1%，那就是说3、400万的设计师还没有1万人在用这个电脑手绘，那么就意味着什么东西呢？意味着大家不要用纸面手绘的理论思考方式来看待电脑手绘，因为它很多大部分是以色彩灯光为主，所以你的线稿的画的时候呢，尽量的把形体打出来，基本结构打出来之后。你就可以用色彩来做深化，就这个意思，能理解为是回复一。不然的话，就等一下像春联一样画3个小时，再上色6个小时，那不要画了，出3D 好了。很好啊，非常好。女孩子，我们公司有个彩妹老师，她跟春联是跟她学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你们两个的风格很像，就很细腻，但是时间会很浪费，所以说要加快，该省该粗犷就粗犷。OK，肯定色彩是最重要的。No，这个好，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是春颜的，如果说是准确度、细细度，肯定这个 very good，这个90分。如果说是这个的同学呢，如果是准确度的话，那就88分。那从画面的修炼程度、简练程度，包括这张图的一个要求来，包括怎么适合电脑手绘的线稿呢？那这张图就会比那个春颜的要好一点。这张图又比那个春颜的整体这张图好啊？为什么？很简单，大概交代一下，但是又准确。透视又准确，构图完美。OK，这张图很好，掌声。OK，这个同学非常好，你这个功底非常好，继续画，画好，做一批好的作品，到时候啊给大家看。包括春年也是啊，很多同学都画得很好，现在，随随便便打开一个都不会让我觉得很失望的啊，现在目前的情况是。你们现在这一批的作业，我就会发朋友圈，发我们第二期的作业整理，我会发那个推文，这一次就会发了，因为前面的话是打基础，没办法，非常好，我没有太多的意见，但是这条线太突然了哈，很好，不需要修改，不需要去再用别的方式来去思考，画成另外一种风格。不要啊，你就保持这样子对了，你一直就是这样画就对了，因为你现在就最好的、最准确的就是这样画
啊，明白的，回复一下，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张图，他这个同学的画图方式，啊，还是非常好啊，因为我暂时挑不到太多的问题出来，因为不需要画得很细，也不能画得太粗，那这个就刚刚好了嘛，对吧？嗯，很潇洒，嗯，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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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很好。曹同学，准确度有了，然后你放开一点来画，曹同学，不要怕，不要怕，放开一点来画啊，不要紧张，也不要怕，也不要怕画错，你放开点的话，你就会马上成场了。OK，82分，你这个出来也会跟刚才那个同学一样，上色的同学一样，所以说不要担心啊，只不过你该可以再放开一点点，因为你这画错了，也可以用色彩来填啊。异行者画的不错的，大家可以下载异行者这些图来参考一下，画的不错，很不错啊。好，我们下一个问题。啊，这个同学曹同学，我刚才说过你的问题了啊，线条可以加重，放开点的话，还有你四点你太高了，全部东西都天花都压下来了啊，你不管。大家记得，不管你看的照片是什么鬼角度，你永远都是画我给你们参考那个角度，就对了啊。嗯，没问题，大胆点画，嗯，这个也不错，这个同学画的也不错，这张图本身也挺复杂的，这个图本身也复杂，然后也完成的比较完整啊，可能。这张图你看是包括这细节都到位了，暂时我没有太大的问题，可能要加上，如果要适当的去修改的话，像这种柱子啊，咱们可以把它粗一点头啊，不要框得那么死，粗一点头，上色的时候可能会保留一点线稿在那里，没关系的，看，你知道电脑手绘比 3D 要好看的地方，它就是又有点像手绘，又很像 3D，这才叫牛啊，啊？你参考透视角度，你看一下回放，因为我们现在还有很多同学的作业要看，好不好？或者你群里面去跟大家聊一下。一般我们定的就是800高嘛，没问题。这个同学啊，选的这个图也挺大，空间挺大的，86分。OK，结构线可以画重一点。这种结构线呢、啊，刷刷刷，结构线可以画重一点。OK，没问题。嗯，这张图一般，功底 OK，但是你这样的表现方式，我不赞成。原因不赞成的原因在哪里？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不是一个专卖店？而且卖的要不我看不到，要不就化妆品，要不就手表或者是什么之类珠宝之类的，对不对？对不对？是专卖店吧？大家看一下它这个专卖店，它的色彩然后比较素雅，比较干净。那你在画这张图的时候，你这张图只能是做一个打稿图，再不要故意去这样画，因为这样的话多了。你跟刚才那个异行者不一样，他收的回来，你这张多了，会画起来会很脏，它就不像一个新开的闪闪亮亮的珠宝店。OK，明白我意思哈。好，如果没有讲作业的同学，然后尽量的不要再想完课，然后11点啊、11点啊晚上太晚的时候，你可以在第二天的中午给我发过来。OK，有点过了哈，收一下吧。嗯。都有点过了，收一下，收干净一点点。嗯，都是有点过了。如果说是你不上色彩啊，或者淡，你想还有一个是这样子的，因为我们不一定要求所有的风格都像联博会，对吧？不一定哦。你如果是喜欢这样画的话，我的建议是给一些淡彩，
把它模仿成水彩的感觉，但是客户他不一定能完全的搞明白，那就还是根据你的客户群体。如果说你这个客户甲方他一直都是跟专业的设计公司合作开的，他对这种空间他甲方代表一看就明白了，OK，那你可以模仿一些像国外的一些水彩的感觉，就是有点黑白灰啊、脏脏的感觉啊，也没问题啊，不一定说全部都要画得像老年这种感觉的，不是，因为我们画图。我有很多画，也经常画很多不一样的感觉的。可能你这张图传过来的时候，像素不够高还是怎么样，然后现在显得有点该有的地方、该重的地方不够重，突然间又来一个重，线条平均一点啊，这个太随便了，不对。啊，这张画的好啊，罗军，这张图没问题。整体加深一点，Photoshop P 深一点，OK，完完整整，没有什么问题，OK，OK，李志刚把你的视点提高，放低一点，视点太高了，而且选这种图来画呢，没东西看呐、不知道看什么，就几个东西，好不好？重新再画多一点，复杂一点的空间。你要把你的造型能力提高嘛，训练嘛，显得造型有点太简单了。宋军，OK，这个孙军刚讲过了，西游，OK 加深。图涵，你的图在哪里啊？不是刚才没问题，直接过。这张是吧？没问题，我都说了没有问题的图我不讲太细，因为你现在包括明暗、包括透视、包括结构都 OK 了。然后你现在要改的地方其实并不多，明白吧？并没有太多，所以说我就不提太多的，没有太多。比如说你像这种东西啊，都挺好的，外重内轻也有了，OK，你要对自己有信心一点，我没有问题我就不会停留的，放心。有问题我一定会讲啊，就像这个同学一样，选择复杂一点的空间来画。四点不要拉那么高，这个讲过了，西游加重一点，造型没问题。这个小羊啊，你画不准没有问题啊，你画个万轮廓，到时候色彩喷上去，OK。这种东西不要画，这是谁的？这个东西不要画，这种东西可以贴素材，这种太麻烦了，这种小的太小了。加深加深加深！你看画的那么累，这张图画的那么细，然后这种图它是有点轻工业的感觉，工业的感觉，所以说你的线稿可以再画的稍微再重一点，线稿也可以重一点。西游是82分，82分啊，准确度挺高的。这个同学造型能力很强，OK，没问题，就是加重。你把那个有点画的有点什么，你知道吧？画的有点啊。老气一点就对了，明暗关系对比强一点就对了啊。这张83、80，如果明暗关系加强的话，86都可以，因为准确度挺高的，也很细心啊。跑哪里去了？头晕了，等一下，头晕了，头晕了，这个讲过了，这个讲过了，讲过了，跑哪里去了？讲完了吗？讲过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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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过，讲过，讲过。等一下，我看一下，是不是讲完了？哎，是不是我头晕了？跑哪里去了？那一张图，小羊在这里。对呀、跑哪里去了？OK，我们来看一下空间的哪个同学还没有讲的。等一下，等一下，刚才我看了这些空间作业哈，还有哪个同学没讲的？应该我讲完了吧？
那工业最后一章，对对，讲完了。OK，好。还没有交的同学，现在要交的话，请发到这里来，请这样子发到这里来，发一张，发一张，因为交迟了，我们只能帮你看一张，发一张，发一张，发一张啊。因为我们还有新的作业布置，嗯。金南同学这张我看一下。硬装没问题，就是框架构图没问题，可能这软体准确度还不够，那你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你就多画一些这种单体小物件，这种空间关系呢可以少画一点，就是同样的时间段去练习的时候，有的同学可能大部分的时间还去练习整体，有的同学可能就大部分是练习这种单体啊，82分。大智同学，你现在很多线条都没有接上那个口，看到没？全部散掉了。把口接上，不能这样子。把口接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问题，把线条的重量加上来。你不能画，哎，那没接，口都还没接。但是你上色的时候也很麻烦的哈。口要接上。然后我觉得大智练的时间，包括练的这个作业量肯定不够，还要加强啊。然后这个80分。刚刚好，因为形态出来了。OK，如果是有同学再发前一天的作业的话，我们现在不看，因为我们要讲新课，所以说大家尽量的做作业，不然的话你漏下的课，我们在讲课的时候，我不能把时间，大家所有的时间，然后留给你一个人，我讲你的作业，这是不针对任何人，但是这个是。不，没办法的，所以说你一定要这个公平一点啊，明白的，同意的回复一，不同意的也不用回复。我们这样子，我们休息5分钟，因为讲完之后我要去讲新课。好，霸王条款。稍等一下，休息5分钟，5分钟回来。我们上课肯定每次都超过9点多了哈，放心。嗯，等等等等，休息一会。好，谢谢同学们哈，我们继续往下讲课，OK，我们经过这几节课下来之后哈，我们可以还回来看一下我们第一节课的那些大家所犯的这种错误，杂乱的没有了，然后小曲啊，比如说像这种多余的线稿也没有了，然后呢？还有这种构图的问题也没有了啊，基本上你看还是散乱的问题。以前你看一下，大家回来看一下第一节课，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节课，然后再跟现在的作为一个对比然后这样子，我们应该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对比，然后看得到我们每个人的进步比如说你再看一下我们现在这样的一个作品。当然还不够，因为这些是临摹的，当然还不够。那我们以后要真正用到空间的话，我们不能临摹，因为它换一个角度的话，你还是去理解它，还要去改变它，包括你看这些都画得非常好了，已经现在 OK。那基本整体作业的话，整体作业我打84分，整体的水平。整体水平84到8584和85对，我在琶洲过来的话，大概是15分钟打车15分钟。如果你上完课，我直接叫朋友去接你也可以。等一下，我现在跟那个陈红卫在聊陈红卫。他在广州等一下我们跟他见面聊天，很好的朋友。OK，好，
我们回来，我们这个啊，对，好，我们接下来讲重点啊，讲重点，讲我们的课程重点。嗯，对，好，我们接下来的课程安排的话，作业安排的话，是对平面画空间。嗯，那么平面我们限不限呢？我们不限。不限，等一下，那个沙佩老师还有杨健都在，我先回复他一句两句哈，没问题啊，或者是我直接去找你也行，都可以啊。等你上完课之后，你再联系我。不急不急啊，11点、12点都不急啊，或者是我们安排一个地方去做一下。OK，我们接下来讲课，不理他先啊。不是，是很好的朋友而已。我们虽然说是竞争同行，但是我们这个同行之间，我们也经常交流，因为我们有中国手绘力量、中国手绘国际行业协会，这两个板块都是我的。然后现在陈红卫是中国手绘国际行业协会的名誉会长嘛。好，嗯，我们现在跟庐山做的业务有点不一样，他们现在主要是传统手绘为主，我们公司现在跟那个风投已经合作了，然后我们今年主推就是电脑手绘，对，风投啊，资本啊，就是资本啊。跟一个准备将要上市、上 A 版的公司合作，现在我们被他并购了。嗯，这是一个好事，非常好的事情啊。嗯，好，我们接下来可能以后有机会，可能几千人一起来上课，就是在线上同时。哎，我们讲到哪里了？哎，不要打断了，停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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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先不理他，OK，好，嗯，停，好。等一下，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一套的平面图，总平面图，这个是我们这边的特业老师吴华军老师所设计的一套啊，在三亚的一个独栋别墅啊，从平面到整个空间啊，都是他设计的，他是我们的酒店班的设计老师，酒店班平面优化还没开啊，准备开，大家可以看一下整张图，我讲重点，我讲一下重点。你们在画的时候，每个人画三张空间，画三个空间，还是三个空间？如果比如说我要画这一张图，这个空间的时候，你记得你要把这张平面图切出来，不能整张导进去。导平面大家都知道怎么导了，但是如果说我要画这个，我就得把整个这样的一个体块导出来，切，不能切到这个位置。啊，尽量的是切这一块，或者切到这个边上。你画哪里就切哪里，比如说我现在画这一块，那我就切这一块来画，明白的回复一下啊。嗯。OK，你们也可以用自己的平面图来做啊，不一定要用我们的案例啊，这样的话也可以创作更多的不同的空间出来嘛，是吧？然后这里有很多张平面图，里面的空间很多啊，先。用一个别墅来做，大家包括这写家房啊，方案你们自己想，因为大家都是设计师，OK，你们也懂怎么做方案，方案你们自己去想，啊，也可以去，如果不懂做设计的同学，你可以直接拿一些参考图来照着搬软装、硬装都可以，没问题，空间就是我们的，软硬装是别人的啊，记得这样一个概念。嗯，其实我们现在前面讲的很多课程啊，还记得吧？比如说怎么样去。拉到平面里面啊，延伸啊，拉伸啊，这些我们都已经讲过了。那么接下来的话，其实更多的时间在空间里面的话，我们去修整，而不是去讲更多的所谓新的东西，而是修整，就是点评是最重要的。但是到色彩的时候就不一样，又完全是一个新的东西了。那我又得示范，又得去讲解了，不一样的。现在空间的话，我们主要是以点出你的问题为主啊，色彩的话，我要得示范为主。OK。好，那我现在把这张图，这个所有的平面，
转给大家啊。耶，这么麻烦，我们不要这一套，我们只需要这一套就行了。大家去群里面搜一下，一会儿啊，这里。好，麻烦等一下，大家去搜一下这几个图纸，画别的空间也可以，画别的平面也可以啊，不一定要照着这个一模一样画，对吧？这个是我们色彩20分钟的示范，这个在讲笔刷的时候，这个是整体线稿加色彩只用了20分钟的一些示范，到时候我到了空间的话，我就会给大家色彩示范啊，放心啊。你可以看一下，这是我这些是我用 Photoshop 画的线稿，我要你看一下，该清楚的地方还是清楚，该交代的还是交代，但是该省略的地方要省略掉。好，我们现在作业已经布置了，那大家有什么问题，我们剩下10分钟啊，或者是8分钟，我们可以交流一下啊，或者是你遇到的一些问题，现在可以提问啊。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因为刚才关了。像阿奇问的这个问题是这样子的：如果是夸张很厉害的话就得画；如果他不是特别夸张的话，你就可以像我这样子，这个是画的，这个是画的，这个是画的，然后直接复制过来。我只画了这一个哈，大家看清楚，我只画了这一个，然后就 copy，然后镜像过来。所以说我只画了一个和一组，这里的话是画完这一组 copy 过去。但是有的时候单体夸张很厉害，Photoshop 里面不在这里，不在 Shake 是在 Photoshop 里面 copy 啊。因为你线稿可以镜像，但是色彩的话，画的时候你是画直接 copy 就行了。这些是挨过画，然后再整体复制过来就不用挨过画了。那你如果说你这个都不画，那怎么要怎么有怎么出来呢？是不是？它又不是个生成命令啊。OK，下一个。作业没有要求，对平面的话就行了。细不细？刚才我说了，就像那个同学一样，我说的很到位那个同学。两点透视老是找不准。你很简单嘛，你画一张图的时候，你发现，要不两个透视点远了，你可以做试验了，你不要什么都一步到位啊。两点透视的话，你可以做试验呢，就是说我打个比方，我画这个的时候，比如说我打个比方，我画这个的时候，好邪啊，这个太厉害了，那这张。那我下次我可以这样子吗？我把这个再拉远一点，然后我把这张图去掉，然后再来画。你这个是一个过程啊。那这个，哎，对了对了，就是这个意思了啊。很多同学画的线条比较平均的原因是这样子的。那我们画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这样子，大家能理解吗？这样子，其实我们不会，很少会这样子，画的时候基本上不会这样子。可能会来回拉一两次，它就会加深了，它就跟画画一样，画素描一样，啊，比如说我画多一两次，它就会加深。那轻一点的，就我就不用那么来回拉，OK，就是这个意思啊。Photoshop 里面，到时候上色的时候整体复制，对。弧形的东西，如果你掌握了所谓的一个基本上的一个造型能力啊，也还是得可以。还有一个可以应用，上次我们第一节课讲的时候，稳定笔触。比如说我们现在画的东西可能会有点这种感觉哈，画慢的时候。当你按了这个稳定笔触之后，它可以帮你纠正。你看到没？蓝色的线条，大家看到吗？大家看到没？
他会帮你把这个纠正回来。当时第一节课的时候，我们讲过这个问题了，画弧形的东西就可以用这个稳定笔触。那我在画的时候，你就可以看一下，就是这样子，啊，多了，少一点，啊，明白的请回复一下。如果你们没有用这个的话，那就是没听我们第一节课讲的时候，没听进去，画弧形的东西，那就等于是你没有用这个工具。如果不用哈，我看一下不用哈，画的不好的话，啊，你看。OK，就这个意思了，很稳定。一般我调我是调我，因为我们不用嘛，我不用这个东西。我画的时候，因为我们已经造型画多了，我们就很稳定。新手的话就直接用这个点上，调到20几、30几就够了。你看慢点它也会很糊的，理解了哈？那为什么很多东西画不直？肯定是你没听课，没用这个。下一个，书放用 Photoshop，A4 纸笔盒调到一的时候，线条是这样子，调到六的时候才好。用 A4 纸笔刷，什么东西没听明白？等一下，一个一个来，别急，线条就是自己调到六九好点。不，A4 纸线条。那调到六，调到九，那你这个是像素问题吗？像素问题吗？你觉得 OK 的你就调嘛，一般 A4 纸都没有大问题的了。我们说是这样调了，我不明白你调什么一二，我不太明白，我们是这样子调的 A4 纸。我打个比方，因为我不太明白你说的一二是什么东西哈。等一下。我们开纸这样开 A4，然后像素300，没有什么一二的，然后直接点开，确定，保存，到这里 JPG 没问题了，OK 12，12品质12，然后直接在这里点开，就这个意思，直接再打开那一张纸就不会有你说的这个问题，很清晰，下一个。徒手加这个稳定笔触，大家听准了，稳定笔触。如果你用了稳定笔触，它会粗的话，非常简单啊。这个问题很简单处理啊，直接把它缩小一点，缩小一点这个笔。笔的大小不就 OK 了吗？如果你想细的话，比如说我们现在画一个沙发，我说了，我一般都是用到二三十这个高了，20%，哎呀，调吧，20%好，我画的很慢的，就是现在啊，然后它一样没有什么所谓的。轮齿轮廓很准，好。CCF 这也总是 V 都不完物体，这也是完整的框选之后，那退回一次才是这样，好莫名。复制一个东西的时候都是 V 出来都不完整，两种嘛，比如说我是对称的东西，我就可以用这个，如果你要复制，可以直接导入 Photoshop 的时候再来复制就可以了，没问题的。如果几个小不稳定的话，这个都是小问题啊。Photoshop，我打开刚才我开的那张 A4 图吧，怎么会有轮廓呢？我不太明白。打开，因为它300像素已经超级高了，A4 就这一张，你看一下，超级的，等一下哈，放大一点，
你说的轮廓的话，你要分两个类，比如说，哎，大家看一下，现在看起来有牙齿，对不对？这样子，是不是这个意思？同学，是不是这个意思？对吧？那你可以看到现在，哎呀，这个老师调回来，是，那你还没搞明白。比如说，我现在就刚按你刚才那样子，我缩小一点的话，可能你会看到很多轮廓。就是你现在直接就保存了或切图了，你放大点来看，没有的，是你这张图缩小了，图纸缩小了，跟那个没有关系的，明白了吧？你把图放上来，因为它的像素很高，放那么大才看得清楚的，别搞错了，你放那么小肯定有轮廓啊，放到这样子，OK，下一个问题。因为你开过来的子像素很高，你把它整体缩小到这么小的时候，肯定是这样子。你放大来看啊，OK，还有一个问题，比如说我现在画一个空间啊，这个图纸太大了，要把笔刷调上来，不然的话根本上看不清楚。比如说，我现在画一个空间，比如说这里有一组椅子，你在这个线稿在这里画的线稿当中不用管它，你去到 Photoshop 里面上色的时候，上完这个图层色的时候，这个图层我们上色的是独立图层，然后直接拿着它直接复制过来就可以了。在 Photoshop 里面复制，上完色的时候直接把整个色块复制过来就可以了。哦，还有什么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因为你现在还没有上色，你不知道怎复制是它具体是怎么用，你知道吧？软装，我们现在软装还有设计管理，设计管理，还有设计师、经纪人，张鑫。大家知不知道张鑫？张鑫的经纪人林志刚，张鑫很牛逼的啦，不是这个刚啊，对，很厉害，东昌 OK 非常牛逼的经纪人，背后推手就是林志刚，他的合伙人。然后现在我们公司邀请他开一节设计师经纪人，就是推手，设计师经纪人很牛逼，就如何包装一个设计师，如何去谈项目，大项目的时候如何去配合等等等等，想要分图层是不是保存啊？这个。反正我没有保存过这个图。你可以试一下，因为我基本上我都导进去的时候，我都是 JPG 了已经啊。你可以试一下那个进栏，OK。好，OK。那我们现在的课程，今天晚上的课程就讲到这里哈，然后按部就班，一步一步推进，好吧？谢谢大家。作业的话是对平面，已经讲过作业了，毛同学又没听吧？已经讲过了，对平面画空间3张嘛。哦，对平面画空间3张啊，大家把这个发到微信群里面去啊。然后平面图已经发到 QQ 群里面了哈。OK。对平面任选空间来画3张，我再重点提醒大家一下。你要画哪一块？不用尺寸的，它直接拉伸的，要什么尺寸？不用尺寸的，因为我们尺寸一般平面图都标在外面了，我们不能把尺寸切进来的，明白我意思吧？比如说我们这个空间很简单啊，你这个沙发多少？这个位置800，你画的时候你就知道了嘛，画地面一拉起来正方形不知道了吗？
画出一个800的底线，就是平面图里面，你平面图在这里，平面图在这里，你知道这条800，你自然就拉出800的正方形。有了这个800，直接对镜剩，其他物体参考这个800来画，这才叫速度，又不是 3D 制图，明白吗？OK，好，扔扔扔扔扔，大家早点休息啊。谢谢大家啊，大家都辛苦了，听课也辛苦。OK，好，下课了哈。OK 啊，谢谢。